笑的是谁啊？啊，你们反正是。这哪里我怎么哪里我呀？我买的是大飞机办公室的，王石在那里就哭了。王石在那里就哭了，是吧？啊，他在单位上。上班还多点，你给我打点菜。当天的就忙过来。啊，小何的一个。哪个是好朋友啊？这就还有这个。他在那里。